这是一个人人都可以创造游戏角色的超凡竞技世界，所有人年满18岁都会进行职业觉醒，成功觉醒后就能在超凡竞技场中设计对应的职业角色，只要设计的角色热度达到一定程度，就能获得其角色的能力。而觉醒出忍者职业的也被众人嘲讽是个只会潜行和伪装的废物，只因这个世界没有火影忍者这部动画，人们都以为忍者只会潜行跟伪装，而你正好是个穿越而来的火影迷，深知忍者是个极其阴间的职业。此刻你刚消化完脑海中信息后，不禁笑了。谁说忍者只会潜行跟伪装的？前世身为超影6000分的你，精通火影手游里的所有忍者，从青春歌到秽土鼬，从爱情歌到神剧版，这些忍者放在前世叫阴间，在这那叫艺术。随即你便根据记忆找到了原主的设计终端，一块像平板电脑一样的东西，开机便能进入设计空间。设计空间的界面很简洁，左侧是角色属性模板，右侧是技能和机制编辑区，正中央是一个全息建模台。叮，你可以开始设计新的超凡角色。你闭上眼睛，脑子里浮现出一个半脸疤痕，双眼有着轮回眼和血轮眼，腰间别着一把武士刀的身影，正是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随后你双手快速编辑角色名称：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职业忍者，一技能一瞬，二技能招架，三技能一闪，能量条星火，奥义1天地尽灭，奥义2天斩，奥义3集中一刀，奥义图设计哼刀下亡魂。接着你又补了一条特殊普攻，普攻第4下如果命中，会将敌人击飞并追加一次瞬闪，可以在空中继续连招。最后你给这个角色写了一段背景故事，一切都创建好后，你点击完上传。叮，角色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审核中，预计今晚评定。随后你退出了设计空间，长长的呼了一口气，角色是设计好了，但是在这个忍者无人问津的世界里，一个角色再强，没人知道怎么操作也是白搭，得自己打素材，让那些主播和设计师看看什么才叫阴间忍者。你正想着时，出租屋的门锁响了，紧接着你就看见一个女孩走了进来，她看到你坐在设计终端前，愣了一下，目光落在屏幕上审核中的角色信息，随后看着你说道：“小素，我今天去转职中心问过，忍者可以转职成魔法师，你别再犟了，2年了，咱们不能再这样下去了。”来人正是你这个世界的女朋友江凝雪，她觉醒的是魔法师职力，虽然她设计的角色不算火，但好歹有人使用，每个月能拿到1万多竞技币的保底收入，而原主只会发脾气和抱怨命运的不公，全靠江凝雪一个人扛着。小素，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忍者的设计方向已经走到头，这个赛季连出场率都跌破了3%，你设计出来也不会有人用。我设计的不是他们那种忍者，什么忍者不都是一样？你又不是没试过。2年来你设计了17个角色，最好的一次排名3372，连热度榜都没进过。江凝雪的声线微微发颤，你知道我每个月看到账户余额的时候是什么感觉吗？你知道我朋友问我你男朋友做什么的时候，我有多难开口吗？你沉默了一会儿，看着江凝雪的眼睛认真的说：“给我一次机会。”什么？我设计了一个忍者，如果他进不了热度榜前100，我就去转职，以后再也不碰忍者了。江凝雪愣住了，眼前的东素带着他从未见过的自信，跟之前那个暴躁动不动就摔东西的东素完全不一样，这让他感觉有些陌生。你是认真的？认真的。江凝雪咬了咬嘴唇说道：“这段时间我住小雅那边，什么时候你想通了再来找我。”他顿了顿，没有回头。小素，我不是不想相信你，是我已经相信太多次了。晚上8点，设计终端弹出系统通知，角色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审核通过，评级 A 级，职业忍者，已上线超凡竞技场，可供玩家使用。你看了一眼热度榜，新上线的角色会在榜底开始爬升，目前排名第1万开外，热度值0，连榜尾都算不上。随后你活动了一下手指，带上脑机接口，登录了超凡竞技场，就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做阴间忍者吧。随着屏幕上匹配成功的显示，对手 ID 摩哥不魔，角色烈焰战神伊格尼斯 S 级，人气榜第79位，战士职业以高爆发大范围系技能著称。你看了一眼对面 ID， 并没什么印象，但你不知道的是，这个摩哥不魔是平台上专门整黑粉的主播，靠嘲讽其他设计师和角色来博取流量，直播间在线人数常年维持在1万左右。与此同时，摩哥的直播间里弹幕正刷得飞起，摩哥今天又吃什么分？对面什么角色？我看看，漂泊带土忍者，什么远古职业？哈哈哈，笑死！这年头还有人玩忍者？摩哥别留情，烈焰冲锋教做人。摩哥本人也看到了对面的角色信息，嘴角一咧，露出标志性的嘲讽笑容。兄弟们，看看对面，居然真的是忍者！这年头居然还有人设计忍者！我说什么来着？这个游戏最不缺的就是头铁设计师。明明忍者都被淘汰多少个赛季，非要觉得自己能搞出新花样。他操控烈焰战神，魁梧的身躯燃着熊熊火焰，再加在界面摆出挑衅的待机动作。我跟你们说，我这个烈焰战神花了1万竞技币才拿到使用权，一个 A 级忍者拿头跟我打，开局我直接一个烈焰冲锋，这个忍者不化成渣渣，我跟你们信。游戏加载完毕，地图落日竞技场，圆形平台无遮挡。随着倒计时结束，战斗开始。摩哥开局直接莽，烈焰战神朝着漂泊带土撞了过去，然而漂泊带土只是跳了一下就躲避了攻击。摩哥看到人都傻了，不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原地起跳就把我的技能躲了。此时弹幕也傻了，跳过去，不是忍者能跳，我怎么不知道？摩哥转身又是一个烈焰冲锋，漂泊带土又跳了一下，完美规避。哈哈哈哈，摩哥你被一个忍者当猴耍，这什么鬼走位？忍者不是只能前行吗？这跳高选手吧？摩哥脸上挂不住了，他咬牙按下了对空技能烈焰升龙，然而漂泊带土在空中一个横移，再次躲开了攻击。摩哥感觉自己脸上被人扇了一巴掌。行，你能躲是吧？我看你能躲到什么时候？丽卷
烈焰风暴，你操纵着漂泊带土向后位移了2秒，再次躲过了烈焰风暴的火焰。此时的弹幕，这什么鬼技能，能连续位移？忍者能这么闪？我查了一下这个角色的技能说明，消耗能量满格情况可进行位移。此时魔哥也急了，连忙使用了召唤兽，一只大猩猩从天而降，猛地砸向地面，造成全屏范围的震荡波。这你总躲不了吧？而你却原地没动，直接使用2技能。召唤兽的攻击打到身上，发出刺耳的金属摩擦声，随后一道剑气激射而出，直接打在了烈焰战神的身上。紧接着你一技能加3技能1，烈焰战神反应不过来，直接被击飞，而你继续使用顺势加补刀。烈焰战神每一次快要落地的时候，都会被一刀锤根本落不下，什么意思？戏耍我！魔哥被打得红温了，于是使用了替身。此时烈焰战神的血量已经掉了20%，而漂泊带土近乎满血。魔哥心态有点崩，他看了一眼时间，还剩30秒，没事没事。他强行让自己冷静下来，挤出一个笑容。对面伤害有点低，打了半天才打我20%血量，我只要攻击到位，再拖到时间结束，我血多的话还是我获胜。随后魔哥开始只使用远程攻进行攻击，你见状嘴角微微上扬，故意让对方打中。魔哥果然上钩了，一套技能全交。过了一会儿，你的血条就从满血掉到了1/5，看到没有？这才是老子的实力。刚刚只是对面运气好，你见血量差不多了，便替身下来一。魔哥被击中后也按下了替身，就在他的技能打中你时，你再次用招架格挡住了攻击，紧接着一道剑气劈入，随后成功拿下节奏。此时时间还剩13秒，一套技能加补攻后，魔哥的血量约1/3，你的血量约1/5，哈哈哈，还剩下5秒钟，你拿什么翻盘？拿你那把小破刀吗？魔哥笑得很嚣张，而你再次将烈焰战神挑到了空中，你操纵着漂泊带土把刀插在地上，时间还剩3秒，魔哥的血量仍有优势，而你的血量几乎见底，急哭了吧？魔哥笑得脸都酸了，有本事你倒是翻盘了！就在倒计时归零的那一刻，你使出了飘带的大招奥义天地尽灭，屏幕上浮现4个大字：漂泊带土，周身爆发出恐怖的紫色光焰，无数紫色的空间切割线以它为中心向4面8方扩散。烈焰战神被定在空中，动弹不得。刀光闪，一声清脆的碎裂声，魔哥的血条从1/3直接清零。哼，刀下亡魂，失败2个大字出现在魔哥的屏幕上，他脸上得意的笑容彻底僵住。直播间弹幕顿时疯狂滚动，一秒打35%的血，这是什么伤害？这是一级角色？不是，这个奥义在0秒判定前打出，系统判定了奥义伤害全额生效，这什么机制啊？魔哥被0秒斩杀了，哈哈哈哈哈哈！举报，这绝对开挂了。魔哥盯着屏幕上失败2个字，猛地一拍桌子，这他喵是忍者，1秒钟打35%的血，超凡竞技场开不了挂，那绝对是服务器出爆，老子要举报！他颤抖着手打开举报界面，上传了这场战斗的录像，然后在自己的主播群里发了一条消息，附带上了你的游戏 ID， 都给我狙击这个人，谁敢吃老子的份，老子让他把分全吐出来，10万块全都给我去狙击他。出租屋里，你摘下脑机接口活动了一下脖子，刚才那把你故意让魔哥打掉自己大部分血，再在最后1秒用奥义斩杀，这样剪出来的视频才有冲击力。残血反杀，0秒翻盘，奥义清屏，每个元素都是流量密码，不过视频素材还是少了点，技能展示还不够全，还有虚化跟其他2段大招还没用上。你正准备继续匹配对手时，设计终端突然弹出一连串系统通知，玩家魔哥不魔向官方举报您的角色与直播带土漂泊浪客存在技能数据异常，已提交战斗录像，举报状态审核中，检测到大量玩家对您的角色发起举报，请确保角色设计符合竞技规范。你见状愣了一下，然后不禁笑出了声，打不过就举报，这操作你熟啊？前世在火影手游里，哪个阴间忍者没被举报过？举报要是有用，那些忍者早被删光了。随后你继续开始匹配旗鼓相当的对手，与此同时，一个名为银色霸王的玩家正在观看着你们刚刚的对战。银色霸王，超凡竞技场猎手职业排名前500的常客，他的招牌角色暗夜猎手常年霸占人气榜前50，专精于用陷阱和抓取技能克制那些自以为是的操作型玩家。此时他正在反复回放着最后那波奥义斩杀，天地尽灭1秒打了35%的血量，1技能可以连续位移，2技能可以格挡并反击，拔刀状态后的2技能为虚化。银色的目光停在虚化2个字上，系统对虚化的描述只有一句极其模糊的话：进入短暂的无敌状态。虚化状态是无法被选中跟无法被攻击。无敌。银色端起手边的水杯喝了一口，什么无敌能挡住猎手的抓取？我的暗影囚笼可是无视一切防御状态的真抓取，管你格挡还是无敌，抓到就是死。他拿出手机，正好看到了魔哥那条悬赏消息，10万块狙击一个设计师，这个活我接了。随后银色霸王进去了超凡竞技场，匹配界面弹出，他没有丝毫犹豫，直接锁定自己的招牌角色暗夜猎手哈特 S 级，人气榜第43位，猎手职业以陷阱、潜行和抓取技能著称，对方 ID 东宿，角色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地图暗影森林，倒计时3、2、1，战斗开始。银色发现你并没有走过来，而是背靠着刀背站在地图的正中央，他脸上的笑意消失了。什么意思？蔑视还是嘲讽？这个世界不允许有人比我还能装。随后他操纵着猎手，弩弓瞬间拉满，箭矢直朝你而来。这一箭附带破甲效果，能削弱目标15%的防御力，持续5秒。你见状立马按出了虚化，箭矢穿过了你的身体，触发了完美虚化，而后银色便看到
一道紫色的刀光把他击飞。漂泊带土此时也位移了过来，连续使用一技能攻击他。银色还没反应过来，漂泊带土就释放了一个火属性的秘卷，暗夜猎手身上立刻燃起火焰，秘卷灼烧会造成8秒持续伤害，每秒掉血1%。银色咬牙稳住心态，准备在落地时用替身术逃脱。然后他看见自己还没落地，又被挑飞，他发现自己根本就倒不了地，而且更恐怖的是，漂泊带土每次顺闪追击之后，身上的能量条都在增长。他猛地想起星火的机制，每次成功格挡、闪避或命中技能都会积攒星火，灼烧伤害也算命中，也就是说他身上的那个灼烧每一次都在给漂泊带土充能，能量条几乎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上涨。一旦能量条满，一技能又可以连续突进，二技能的虚化时间也会变长。银色霸王感觉自己的血压在飙升，就在银色被你用漂泊带土四方斩连击后，随后他疯狂的按下起身，大口的喘着气，目光紧盯着对方。此时暗夜猎手的血量已经掉到了60%，而漂泊带土依旧满血。此时漂泊带土还在空中，根本没有下来的意思。灼烧伤害持续充能，能量条始终保持在高位。漂泊带土在空中连续使用一技能一瞬，在不同方向快速位移，每一次位移都带着一道刀光，而且那个追击是追踪的，一旦被漂泊带土的第一刀命中，后续的追击就会自动锁定目标，无法逃脱。银色的脸色彻底变了，这他喵什么鬼机制？他眼睁睁看着漂泊带土就这么一刀一刀的砍，此时他的脸涨得通红。我打了3年竞技场，狙击过无数玩家，从来都是我把别人按在地上摩擦，今天第一次被别人按在天上摩擦。就在他的血量掉到35%的时候，漂泊带土突然停了，又是把刀插在地上，靠在刀柄上，他猛地一拳砸在桌上，杯子的水溅了一桌子。什么意思？觉得我不配跟他打完，还是故意放水羞辱我？银色深吸一口气，强迫自己冷静下来。没事，他放了我就有机会。随后便想着对飘带用出技能暗影灭剑，真抓取技能，无视一切防御、格挡、无敌状态，抓住后造成3秒的硬控和巨额伤害。不管你那个虚化是什么东西，在抓取面前统统没用。他操纵着猎手破甲剑起手，逼对方交技能，然后暗影灭剑抓取跟上。而剑矢离弦的瞬间，他又听到了那个声音，破甲剑触发了完美虚化，剑矢再次穿过了漂泊带土。银色立刻释放暗影灭剑，剑矢直朝漂泊带土射去，抓到了。下一刻，他的笑容凝固了，暗影灭剑也直接穿过了漂泊带土的身体。不是抓取失败，不是技能 bug， 而是能量条满格的状态下，漂泊带土虚化时间大幅延长。银色霸王的水杯又倒了，温热的水流了一裤子，他手忙脚乱地扶起杯子，低头看了一眼湿透的裤裆，还好是水，我还以为是尿呢，我怎么可能被吓尿？不可能的。随后漂泊带土用出了另一个大招，奥义集中一刀。随后暗夜猎手的身体轰然碎裂，化作无数紫色的光点。战斗结束，随着系统提示音冰冷播报，银色霸王看着这一幕喃喃道：这个设计师到底是什么怪物？他反复看了一遍又一遍的录像，然后打开了超凡竞技场的论坛，发了一个帖，标题：我被一对级忍者打爆了，不丢人。正文只有一句话：谁有这个设计师的联系方式？我想购买这个角色使用权。发完帖子后，他长长的呼了一口气。这时他想起了魔哥那个10万块钱的狙击，这钱谁有本事赚谁赚去。另一边，刚打完竞技场的你看了一眼刚才那把的对局记录，暗夜猎手哈特人气榜第43位，排名还挺高。随后你便将2把对战的精彩片段剪辑在一起，标题：A 级忍者如何打爆 S 级角色，漂泊带土实战教学。随后上传到了超凡竞技场的视频网站。做完这些，你便晕乎乎的睡了过去。而你不知道的是，视频刚上传10分钟，播放量就已经破5万了。评论区里的第一条热评是银色霸王的小号发的，别问了，集中一刀真的躲不了。我现在还在厕所洗裤子，而魔哥的直播间弹幕已经完全失控。魔哥快看论坛，银色霸王被那个忍者打爆了，哈哈哈哈！银色霸王都翻车了。魔哥你不约，这个漂泊带土到底是什么东西啊？不是你们没看视频吗？那个虚化机制，我人傻了，举报，必须举报！这角色不削能玩。魔哥看着论坛上银色霸王那个帖子，跟弹幕说道：你们不觉得这个角色有点太完美了吗？魔哥，要不你也去拜个师？魔哥没有回复，打开视频网站，找到了你刚发布视频的账号，然后给你发了一条私信：大佬，能加个好友吗？我想学漂泊带土。刚才举报的是系统自动的，跟我没关系，真的。第二天早上，你醒来后便看了一下昨晚发布的教学视频，播放量已经超过了100万，漂泊带土也冲到了人气榜第79名。你设计的漂泊带土可谓是一夜封神，许多人都在评论区讨论着，都骂漂泊带土是个臭阴间，虚化太赖皮了。这个角色3个奥义范围都这么大，还能接技能，这合理吗？合理个屁！这角色不削我退友，退就退，谁在乎你？我今晚就要练漂泊带土，谁也别拦我。与此同时，江宁雪和她的闺蜜小雅也刷到了你的视频，这是你男朋友吗？此时江宁雪的心脏也猛地跳动。她说过一句话，什么话？江宁雪回忆起昨天在出租屋里你对她说的话，给我一次机会。什么？我设计了一个忍者，如果他进不了热度榜前100，我就去转职，以后再也不碰忍者。热度榜第79名，他做到了。小雅愣了一下，然后立马说道：那你还不快回去？你的男朋友一夜之间成为人气设计师了，快快快！随后江宁雪拿出手机给你发了一条消息，我在视频平台看到漂泊带土了，回
回来吃早饭吗？我煮了粥。江凝雪盯着那行字，眼眶突然红了。她撑了2年，终于快要撑不住了。但就过了1天，他给了她一个不用再撑的理由。她手颤抖着打字回我回来，粥别煮太稠，我不喜欢太稠。知道了。对了，热度榜第79名了，侥幸跨过了前100。江凝雪在手机屏幕上重重地打了一行字：不要脸。发完消息后，她就把手机揣进了口袋。小雅在边上看着她，嘴角挂着姨母笑。江凝雪，你昨晚不是还说忍者没有希望吗？江凝雪的脸红了一下，没接话，就往外走出去。我走了，晚点请你吃饭。走出小雅家的时候，清晨的阳光刚好照在脸上，深吸了一口气。2年了，这是她第一次觉得这座城市的天好像没那么暗。不一会儿，江凝雪就回到了你们的出租屋。东素，你是不是有预谋？你昨晚说进不了前100就去转职，现在已经第79了。你嘴角慢慢上扬。没错，就是专门为你准备的预谋。有没有什么奖励呢？江凝雪没说话，走上前，在你的额头上轻轻亲了一下，随后便转身去厨房盛粥。声音从厨房里传了出来，但是下次粥煮稠了，我可不回来吃了。你站在原地，摸了摸被亲过的额头，笑，这个世界好像也没那么糟糕。你们吃完粥后，你就开始了今天的上分之旅。过了一段时间后，江凝雪盯着你的手机屏幕，微微一惊，10连胜，你用漂泊带土从开局打到现在，10场全胜，段位从下忍直接飙到了暗部3，胜率100%。江凝雪忍不住问，你是不是偷偷换人？换什么人？我一直都这么厉害，只是之前不想打而已。江凝雪哼了一声，信你才怪。突然手机弹出一连串提示音，叮叮咚咚响得像放鞭炮。江凝雪伸手把手机拿了过来，扫了一眼屏幕，整个人僵住了。这是一长串购买订单的通知，玩家购买了角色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的使用权，您获得分成1980竞技币，一条接一条，密密麻麻，根本划不到的。他粗略地数了一下，光是购买使用权的订单就有6、7千条。他心跳开始加速。超凡竞技场的角色分成规则他很清楚，一级角色的使用权售价是3000竞技币，设计师能拿到66%的分成，也就是1980竞技币。但这不是重点，重点是这些订单不是1个月的总量，而是1个晚上而已。他看了一下后台的收益面板，当前可提现竞技币1386万。他盯着那个数字愣了3秒钟，然后开口道：东素，你赚了多少钱你知道吗？你语气轻描淡写的回道：没看。多少？1000万竞技币，1比1兑换现实币就是1000万，你1个晚上赚了1000万。江凝雪的声音在发抖，随即你看着江凝雪说道：把你的卡号给我。干什么？转钱。江凝雪愣住了，转给我，不然呢？你养了我2年，我转点钱给你不是很正常吗？不一会儿，江凝雪的手机震了一下，您的账户收到转账500万。江凝雪的手开始抖了，她的声音有些哽咽道：你怎么转这么多？因为只有这么多，剩下的800万留着买房。你不是说想在这个城市安家吗？瞬间江凝雪眼泪掉下来了，不是因为钱，是因为她还记得2年前你们刚来这个城市的时候，看着高楼大厦说过一句话：以后我们也在这种地方买一套房子好不好？当时你只是随口说了一句好，她以为你没听到，或者听到了，却根本没当回事。但你还记得，你别哭啊。江凝雪抹了一把眼泪，我就是有点没反应过来。然后她走到你的面前，张开双手抱紧了你。温存了一会儿后，江凝雪便出门买菜了。你拿起手机看了看私信，大部分是玩家发来的，有求好有味的，有问收不收徒的，还有几条是商务合作的私信。你扫了一眼便直接拒绝，与其花时间搞这些乱七八糟的，不如多设计几个忍者，一个漂泊带土就能在1个晚上赚1000万。那如果再来一个呢？你打开设计终端，新建了一个角色设计文档，缓缓打出一个名字：宇智波鼬绘图转生。你看着绘土鼬的例会笑。如果说漂泊带土是对忍者设计理念的第一次冲击，那绘土鼬就是要把这个冲击再翻1倍。随后你开始编写绘土鼬的技能：1技能阅读，2技能乌鸦分身术，奥义须佐能乎，双神降临，特殊机制子技能伊邪那美，普攻当普攻下滑摇杆后会变成须佐形态进行攻击，原本1技能的阅读会变成须佐能乎10拳剑形态，当能量条满格，须佐能乎强化后变成10拳剑全程抓取，并且封印敌人的技能。奥义图，我的存在就是你这术的弱点。随后你再写上了绘土鼬的背景故事。设计完成后，你便点击了上传。丁，角色宇智波鼬绘图转生审核中，预计今晚评定。随着系统提示音的响起，你不禁想着绘土鼬登场后会掀起什么样的风暴。如果说漂泊带土是机制上的降维打击，那绘土鼬就是心理上的全面压制。你博弈我到底博不博弈你？随后你便退出了设计终端，开始思考下一个角色该设计谁呢？神驹班还是6道带土，或者直接上大土木？你正思考时，江凝雪已经买完东西回来了。他看着你说道：小素，你接下来还要继续打排位吗？你摇了摇头，目前暗部段位够了，再往上打太浪费时间。那你要做什么？设计新角色。江凝雪愣了一下，漂泊带土不是刚上线吗？这么快就设计新的了？已经上传了。你什么时候设计的？我怎么不知道？你刚刚出去的时候。随后江凝雪拿过手机看了一下，果然角色列表里多了一个审核中条目：宇智波鼬绘图转生，职业忍者，评级待定。江凝雪点开详情，扫了一眼技能描述。他看完之后沉默了一会儿。小素，你这个角色会不会太强了？强吗？这还不强，一般忍者而已。以后你会见到更强的，还有更强的。你不怕被削弱啊？削？他们得先搞明白这个角色的机制，才能想怎么削。等他们搞明白了，我已经设计出下一个了。
随后你们便出门去看楼盘，不一会儿就买了一套采光很好的房子，刚好800万，精装修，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你们把东西全部搬进新家后，你的设计终端响了，恭喜您的角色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累计热度值突破1000万大关，超凡之力激活，设计师东速获得角色能力虚化，能力说明可在现实世界中短暂进入虚化状态，期间无法被选中，无法被攻击，可穿透非生命物质，持续时间5秒，冷却时间24小时。注：此为超凡之力初级形态，随着角色热度持续攀升，能力将持续强化。你盯着那行字愣住，在游戏里5秒能够躲掉3个技能，可在现实里5秒能干什么呢？江宁雪看着你对着空气发呆，便问了一句：小素，你在干嘛？我在试着虚化，虚化超凡之力。系统说飘带的热度破1000万，给了我超凡之力。江宁雪愣住了，热度破1000万，漂泊带土，什么时候的事？就刚刚。你知不知道1000万热度是什么概念？一个 S 级角色至少需要运用半年才会，你一晚上就干了1000万。你想了想，那是不是说我还可以再干个8000万？你先别想8000万的事，快试试虚化到底能不能用出来。随后你闭上了双眼，想象自己在竞技场里按下虚化键的那个瞬间，听着突然出现的虚化声音，你睁开双眼，低头看着自己的身体变得透明了。不是透明，这是虚化。东速，你的身体。江宁雪捂住了嘴，随后你抬起了右手，伸向面前的墙壁，手穿过了墙面，然后又抽了出来，手还是那只手，完好无损。然后虚化结束了，整个过程只有5秒，但那5秒里你感觉自己像是站在了物理规则之5秒还是太短了，什么都干不了。5秒还短。江宁雪瞪大了眼睛，你知道5秒意味着什么吗？意味着你可以躲过任何偷袭。你笑了笑，拿起设计终端翻到热度榜，宇智波带土漂泊浪客当前排名第29位，从79名到29名，只用了1天。这是一个人人都可以创造游戏角色的超凡竞技世界，所有人年满18岁都会进行职业觉醒，成功觉醒后就能在超凡竞技场中设计对应的职业角色，只要设计的角色热度达到一定程度，就能获得其角色的能力。而觉醒出忍者职业的你，也被众人嘲讽是个只会潜行和伪装的废物，只因这个世界没有火影忍者这部动画，人们都以为忍者只会潜行跟伪装，而你正好是个穿越而来的火影人，深知忍者是个极其阴间的职业。你正看着角色热度榜时，系统声突然响起，叮，角色宇智波鼬绘图转生审核通过，评级 S 级，职业忍者，已上线超凡竞技场，可供玩家使用。你已经猜到了，漂泊带土热度破1000万之后，官方给绘土鼬的审核肯定会快一些，毕竟设计出一个 A 级但强度碾压 S 级角色的设计师，谁又能不去关注？这时江宁雪凑过来看了看屏幕，绘土鼬通过了，S 级，那你现在打算怎么办？继续打素材吗？正好让他们感受下幻术的魅力。随后你活动了一下手指，接着便进入了超凡竞技场，匹配界面弹出来，你直接锁定了绘土鼬。随着匹配成功的提示，对手 ID 早安哥哥，角色冰晶雪女希瓦 ，S 级，人气榜第27位，职业法师，冰系专精。你看到这个 ID 时愣了一下，早安哥哥，超凡竞技场技术型主播，直播间在线人数常年在5万以上，不是那种靠整活和嘴臭博流量的主播。早安哥哥是实打实的操作型选手。此时早安哥哥的直播间里弹幕正刷的飞起，早安早安早安，今天打什么？排位还是娱乐？等等，对面这个 ID 是漂泊带土的东速吗？热度榜第29那个，卧槽，真的假的？这时早安哥哥也看到了这个 ID， 兄弟们，看来今天运气不错，匹配到最近最火的设计师了，宇智波鼬绘图转生 S 级忍者，这是新角色，正好帮大家试试水，看看这个东速设计的第2个忍者是什么水平。拷打他，早安拷打他，别飘啊！漂泊带土有多阴间，你们不是没见过，这个新角色肯定也不简单，怕什么？早安哥哥的冰晶雪女可是全服前200，法师打忍者不是吊打。楼上你忘了银色霸王是怎么被吊打的吗？银色霸王是烈士，法师不一样，法师有范围伤害，忍者近不了身的。不一会儿你们便进入了游戏地图冰封神殿，此地图所有角色的移动速度降低10%，但冰系技能伤害提升15%，这对冰晶雪女来说是主场地图。随着倒计时的结束，战斗开始，早安操纵着冰晶雪女一发图向绘土鼬打去，然而冰锥飞到绘土鼬前面的时候，你微微向下走了一步便躲过了攻击。早安的瞳孔微微缩了一下，用走位来躲平面，这种操作他不是没见过，但在排位里敢这么玩，要么是菜鸟，要么是大佬，显然对方肯定是后土，走位躲平面，这什么反应速度？不是忍者这个职业的模型这么小的，冰锥那么大的弹道都能躲过去。早安哥哥没有慌，他按下第1个技能冰雪牢笼，冰晶雪女双手结印，地面上浮现出一个冰蓝色的魔法阵，在绘土鼬周围形成一个封闭的牢笼。这个技能的特点是远距离抓取，无法通过走位躲避，只能靠位移技能或者无敌帧逃出范围。然而下一刻，绘土鼬的身体化作一群漆黑的乌鸦，从冰柱的缝隙中穿了过去，然后在冰柱另一侧重新凝聚成绘土鼬的尸体。见状，早安哥哥的眉头皱了起来，穿过去了。东速，是东速，漂泊带土的设计师，我就说这个操作风格一看就是东速，太丝滑了。早安小心，这个人不简单。不是，你们激动什么？不就是躲了一个技能
能吗？楼上你是没看昨天的视频，东速的漂泊带土把银色霸王打得洗裤子。洗裤子是什么梗？银色霸王自己发帖说的，其中一刀躲不了，在厕所洗裤子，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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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此时秽土又已经穿过了冰雪牢笼，直接贴到了冰晶雪女的脸上。早安见状立马用出了冰雨术，天空中降下密集的冰锥雨，覆盖了以它为中心的大片区域。冰雨术的范围伤害是360度无死角，你贴的越近，吃的伤害就越多。然而下一秒，早安就发现了不对劲，秽土又毫发无损，而他自己的血条却在下降。不是秽土鼬的攻击，是他自己的冰雨术本身在打他。什么情况？